天这么冷，你怎么还把蛋挞放冰箱？还是冷冻的？我要不要告诉他，肯德基的蛋挞放在冰箱冷冻1个小时，微动不硌牙，口感味道会更上一层楼，咬下去口感像黄油一样，丝滑浓郁，奶香味超足。冷冻3个小时，拿出来浇上 KFC 圣代冰淇淋，直接解锁蛋挞冰淇淋，一口下去，蛋挞的淡奶香混着冰淇淋的奶香，双重奶香暴击，柔滑奶香的冰淇淋配合上冷冻的塔心，不同口感的冰淇淋蛋挞，冷冻1天，翻个面进烤箱复烤几分钟，烤完之后外皮酥到一碰就掉渣，只有 KFC 手工捏制的塔皮才能做到这份极致口感，手工起酥，酥松度和层次感是机器塔皮复刻不来的，咬开里面居然还是冰淇淋的绵密凉润，外焦里嫩，这就是招牌蛋挞的独特魅力，一口下去香迷糊了。复烤过后的蛋挞再加上 KFC 的土豆泥，一口下去，先是土豆泥的咸香味在嘴里爆开，吃到一半蛋挞皮的甜味又出现，咸甜搭配一点不腻，直接封神。算了，这么好吃的吃法我还是不告诉他了，自己偷偷炫更香。